国内十一号零确诊，而因为国内边境管制严格，禁止移工入境，造成国内严重缺工。十一号指挥中心和劳动部宣布，将重新开放引进移工，并以印尼籍移工为优先开放对象。为了兼顾产业的一个跟家庭的照顾需求的需要，那我们在今年也特别经过我们指挥中心同意，那我们特别订定了这个移工专案引进计划。那确定从今天11月11号起，我们希望在相关的防疫措施能够确保的情况之下，能够来正式开放移工的专案引进。但基于防疫安全和即将到来的农历春节，以国人返台为优先，规划采取两阶段专案引进移工。第一阶段，从2022年2月14号前入境的移工，全数采取集中检疫。另外，配合春节专案，从12月15号开始暂缓引进移工。第二阶段则看第一阶段的执行成效，做滚动式检讨。除此之外，指挥中心也新增新的春节入境7+7方案。那在期间的哈，就前七天哈，自费在住在集检所或防疫旅馆。那后天哈，后七天，返家在家里做检疫，检疫，然后再执行7天的自主健康管理。指挥中心也说明，如果使用7+7方案的入境者，7天检疫期满时都要进行 PCR 裁检，返家后第3天要自费快筛一次，最后14天期满也要再做 PCR 裁检。若是违反规定，则会加重罚则。虽然开放移工引进解决国内缺工状况，而春节返台措施不断更新检讨，但为了防范疫情再度爆发，指挥中心仍宣布2级警戒将延长到11月29号。原视新闻 Graham 一顾台北市采访报道。